你可以的很脆弱，你可以的让人家觉得你依然不可以。就好像你钟美美，你已经拍了快10年的这些小视频了吧？你到这个无限超越班又怎么样呢？其实你还是不可以。所以你怎么告诉那些质疑你的人，让他们相信你？你现在过来跟这些女孩子们说，神父跟我说让我保护这些女孩子，我做的太差了。日本人只搜这边吗？这边不是教堂，那边不是教堂，那边不是教堂吗？日本人搜哪里啊？到时候会把这些女孩子全部都搜出来的。那些女孩子们还是会死的。我是个男孩子，是我是个男孩子，我能怎么办？我是个男孩子。对啊，你拿着这些头发能够把他们变成那样，那你可以把我变成这样，我也可以戴着这个头套。不要这样，好吧？鬼都看不见你。这样，到时候我就戴着这个头套。我就低着头，我不会让别人看出来的。我可以的，你相信我，我可以的。你能够把他们变成那个样子，我也可以的。我不想让他们死，我没有保护好他们。我求求你，我求求你，我求求你，我可以的，我可以的，我可以的。我可以的，我求求你，我可以的。镜头里全世界都看到你钟美美，你是可以的，好吧？刘涛老师真的能在每次跟你去讲的时候，他的眼睛里面都是有东西的，含着泪水，说来就来。那可以边教你的同时，从感性和理性里面随时切换。我觉得这个能力真的是太厉害了。我知道涛姐当时其实是给我劲儿，她很想让我走进那个状态去演戏。涛姐示范完，瞬间你就感觉就是在那个里面，那我就演不出来，你说我怎么办呢？好想 go out。钟美美她之前一直做的都是一些模仿秀，但她这次演的是人物和角色，走的是内心，它是2种不一样的路径。她在这个路径当中能够迅速的找到，可能会有一种困难。杨玉啊，他根本没有经验，像其他都是职业演员，他们拍戏了1天都没拍过。就搞笑视频，我们一条讲完一个再来一个，他一条来不行，看哪段合适留哪段再往下接。对，就是这个意思。我们调整一下情绪啊。其实你现在最自责的是什么？对，我觉得要不就记久一点，之前就慢慢收回来一个坚定。英格曼神父让我把这些女学生照顾好，可是我做的太差了。你把你所有的委屈、所有的对不起，都在这一句话里面告诉大家。英格曼神父让我保护女学生，我做的不好，我做的太差了。当你拿到这个头发的时候，你可以不用一定要哭出来，但请你说话的时候，对着大家的时候，情绪坚定地告诉大家，这一次我一定会做好的。你帮帮我，我可以的。你的眼神里除了坚定，再给我一丝丝有点希望的光，好吗？可以的，你帮我来说，你帮帮我，我可以的。你说，继续，我可以的，我可以的。好，停。你刚才的眼神是坚定的啊，屏住呼吸，用眼神告诉我。你帮帮我，我可以的。我能看出他屏住呼吸。这个可以吗？这个呢，我看得出他在屏住呼吸。那要这样还是上一条更好一点。那选吧，有几个可以选？就是可以选，可以选。OK， 过了。哎呀，美美，虽然现在没有拍你了，但我希望你啊，今天一天收住，保持住这个情绪，保护好今天收获的情绪。
我觉得我今天就算最后过了，但是我觉得还是演得不够好。但是今天对于我来说也是一个很大的挑战和一个新起点吧。至少今天是正儿八经的去演戏了，收获和成长是很多的，无限超越。我现在至少超越我自己了。我今儿刺激的你，哎呦，啊，我今儿把你给叫什么玩意儿？各种训，你有什么感受？采访一下你，美妙吗？可能我不好意思了。是我觉得找到一点那个，今天拍，反正就感觉还挺不一样的，给我整害怕了都，我现在。这一次的机会是一个很好的尝试和打开自我的方式，他可以通过这一次的一个经验，在后面就会去厚积薄发一些吧。哦，转场，吃饭去啊！吃完去。一会儿你要回来啊！后场。一会儿你要回来的啊！你不回来，朋友都没得做了啊！怎么了，涛？我们就是这个情谊嘛。真的啊，需要你啊。涛 Please，我们走。这季的学员啊，有人进步神速，有人演技翻车，没关系，还有下一轮的机会。但是呢，开车就千万不能翻车了。演员平时跑组赶场，交通安全很重要的，所以挑选车险，我们可以选择蚂蚁保，多家大牌保险一键报价，蚂蚁保帮你比服务、比价格，避免自己去比较的麻烦，省钱省时更省心。现在上支付宝搜蚂蚁保，选无限同款保险，开车有保障，跑组才能更安心。这场可有的拍了，哪场？第一场他们就说什么本来是哄我们的，然后还真要去啊，然后就各个有各个的发言。好，我们对稿来。第一场玉墨在了，红玲、小蚊子，月桂在吗？在这儿呢。好，胖花。王哥哥是宜春。提醒一下，大家这场戏接的前情是什么？是这帮小姑娘要跳楼。我觉得小日本总不至于真要了咱们的命吧？语气语调要换啊！我来跟你讲一下，我觉得小日本也不会真要了咱们的命吧。玉墨他是从头到尾他都很坚定。你就是赞成去了吧？对，就他想劝他们去。我想先安慰他们，别怕。我就是觉得不值，人家连茅厕都不让我们进，我们还护着人家，那不是让我们热脸贴冷屁股吗？但是红玲是怕死，我凭什么要去为一群我不认识的人而冒死呢？你们等于像两个帮派，对，他一个帮派，你一个帮派。再到最后期的转变，就是我觉得我做这件事情值得。怎么转折的好，都在你的语气语调上，你能把他们给说服吗？其实当时获得这个角色，心里还蛮复杂的。怎么让别人看到姜振宇版本的玉墨，压力还是非常大的。不就是为了图个快活？姐妹们都是干这行的，什么样的男人没见过？就是你现在的语气语调都是每次说到尾句就是往下掉。是你发现没？就是只要我们能活着回来，就能活下去。就是你不能是往下掉，活下去。你们自己觉得你们为什么要替这些小姑娘去？我觉得是个意思，就如果有天我们把日本鬼子赶走了，谁去建立呢？这个世界赶走了，我们打赢了。她们是读过书的女孩子，她们可能会建立新的中国，她们会做什么？你看，可能成为希望。就如果打赢了，她们是比我留着更有价值呢？哎，这句话能不能变成一句台词，让谁说出来？对，就是这个意思。如果这里喝是有东西被你喝的了，我觉得吧，小日本应该不会什么了，怎么才在这里上位自然一点，好不好？你的上位是对的，那说完你就大概小日本你就差不多好，来，你看这个位置好不好？
走一下还是坐着不用？走一下，走一下，因为他对白长。走一下。哎，不要当导演哦。哎，你太适合当导演了。不是，我不想再搞哦。适合当副导演。我帮你排完这个。老师，我们上次过来先感谢一下老师。那你们坐呀。没事，我们这样。那大概好不好？可不可以？可以吧？我们大家都觉得舒服了。舒服嗨的，舒服就好了，拜拜。拜拜。啊？没了，不能走。哎呀，真的，这神女有心，襄王无梦啊！来了，努力啊！这场戏越来越好看了。好。好，每家人就来。来啊，准备开打。准备开打，来看一眼，准备开打。预备，开始。难不成咱们真要替那群学生们去找小日本啊？这不自己往火坑里跳吗？就是嘛。不管怎么说，不能骗人吧？小明是谁演的？郑薇清。感触蛮好。就你们还想嫁人呀？要我说呀，接着接客呗。是啊，我们这辈子也就这样。哇，好极了！我也去。不行了，刚才起来以前的就很棒。这次，我想自己选择一件能挺起腰板的事儿。我去。哇，这个微笑太厉害了，这个微笑太棒了，这个微笑，你们发现没有？这个微笑太有力度了。哎呀，太棒了！何赛飞老师夸你了啊，说你演得很好啊，很对啊。我觉得小日本倒不至于真要了咱们命，不就是图个快活？姐妹们都是做这行的，咱们什么男人没见过？背词儿，就是那个谁，曾瑜特别背词儿，玉墨啊，玉墨特别背词儿，特别背词儿，特别冷，特别的没有从真心出发。对，你就别说什么值不值的话了。那天要不是那小女孩把鬼子引开，你的命都不知道去哪儿。他的台词怎么？那为什么呢？一刀他就掉下去了。玉墨现在的性格没体现出来。对，他是这个里的领袖。对，一到他就掉下去，一到他就掉下去，他一到他整个气氛就掉下去，一到他气氛跳下去。就是玉木要领袖，台词是很有力度。对，但是最后他觉得，哎呀，就咱这话得进去跟他们。哎呦，这个，哎呀。玉墨呀，你这个台词啊，就是一个词一个词的这样蹦出来，太冷静了。刚才何老师说了，你呢就是挑起来的一个像领袖一样，你说的每一句话都是句句在理、句句在情、句句出心的。就是人家一段词儿有4句，你就会说成4个，每一个都是往下掉的。听懂了吧？听懂了，好，来。就小日本，来，坐。我觉得小日本总不至于要了咱们的命吧？不就是图个快活吗？咱们姐妹不都是做这行的？什么样的男人没见过？什么样的男人没见过？声音不要变。越来越小了。好的，好。我们还护着他们呀，那不是把我们的热量往人家冷屁股上贴？为什么要低头？他说那个话的时候，我不知道，你可能是在放酒杯，但是按理来说，你不应该泄那口气低头。不要演变化，就是这么简单。你是想好了说这段话的，你一犹豫起伏，他们就没有信心，他们就不信你说的话，好吗？好的，果断一点。你就别说什么值不值的事了。第一个人出来反对你，你一定要把他压下去，你才会动员得了大家。咱们只要活着回来，就能凑合着活下去。就他现在是自言自语而已，没有说
在潜在当中以他的威信、他的说服力，能得到他们的赞同，演状态真的是。哎呀，要我说，咱们就偏要干一次。没事，其实也后面他也不好，来。好，他。哎呦，这个，哎呀，哦不呀，我还是上车了。我说走吧。小孩要被折磨坏了。我觉得吴镇老师其实也很可爱。站在地上磨。对他说的。没什么压力啊，因为本身你这个角色现在其实内心也是有点忐忑，有点慌乱，有点不知该怎么办。但是当你起来到这个酒的时候，其实你已经给自己下了一个决定，才起这句话。我觉得小日本倒不一定会要了咱们的命。不要动，不要晃，快活吗？动的太多了。我们这辈子也就只能这样了。大眼睛瞪了呢，大眼睛，脑子是空的。你就不要说什么值不值得的话了。那天要不是那个小女孩把鬼子赶开，你的命早不知道去哪里了。你看，这句就应该呵斥他，没有变化。来，还是停了吧啊！这句马上就把他不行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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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就是停。现在你一直都很平的，一样的节奏，一样的情绪。对吧？这已经是你想定的，今天晚上说服他们的。你喝酒的时候，你坐着的时候眼睛溜得太多，所以在这个开会以前，你已经有所决定了，不是现在决定的，因为这是一个重要的决定，重要的行为，生死关头。所以，当有人反对的时候，你马上得变节奏。哎，你就别说了，你马上得把他呵斥他，走心。我觉得你在演状态。好的。眼睛飘来飘去的，你都飘掉了。我要你走心，你的眼睛要聚拢，好吗？试试看好不好？走心啊！对不起啊。抱歉。我走。你可不能走，他们不让我走。没事儿。真的。我这个人就是这样，一边担心，一边自己还把不住这个分寸。该说时候还是说了，我其实真的还是心疼他们，但是不告诉他们，我回去会怪自己的。哦，不能心疼。好吗？不好意思，确实是这样，很棒啊！赶紧拍。但是他这段字很重要，当然，因为他的一段台词决定了一个重要的决定，他的这个整场戏需要有些层次的变化。他心态现在有点崩了。我就没忍住哭了，因为我会觉得现场大家拍的时间很久，然后也都特别晚了，大家特别疲惫，就一直没有做到一个最满意的状态。他在找状态，他想让自己放松。3、2、1，开始。姐妹们都是做这一行的，什么样的男人咱们没见过？只要咱们能活着回来，就能凑合着活下去。太软了，还讨教吗？没有，动员不了他。大家知道，自古以来都是怎么说我们的吗？商女不知亡国恨。要我说，咱们干脆就干一件顶天立地的事。眼睛不要飘，盯着前面说。改变一下世人对咱们的看法。不能哭，应该笑，不能哭。好看。江江应该平时不怎么生气，感觉。而且他这段戏不能流泪。对，他要很坚定，不可以流泪，不能流泪。最，他其实可以这样，很简单，我觉得可以给他一点指正，给他一个呼吸。以前人家是怎么说我们的？
可是我们怎么，他的，干脆对，干脆我们现在就怎么着，如果转身都可以，再说话的，他得有点肢体帮他。对。这段别介，一定要去。刘涛老师在那儿，一定要去，走吧。你给他几个点，让他重演一下，好吗？我不一定说的对呀，哎，要不你说的很对呀。何老师在肢体上有一点小的建议，来，何老师来，来，何老师来。要不给他肢体一些帮助好吗？给他一些定位。按我说的话，你喝酒都要喝出节奏来。你前面不动，听着他们讲，昨天晚上、前2天你就已经决定，我准备这样动员大家，不是此时此刻你才决定的。好，听，难不成真让咱们替那学生去见小日本啊？这不是把自己往火坑里推吗？听，走你喝完这么走路，不要腾，前面已经腾你一句我一句，你还腾，啪进来。倒酒该倒酒，啪，开口说话。大家晓不晓得，自古以来都是怎么说咱们的？商女不知亡国恨。这是骂我们的一句诗，你这里要有明确的态度。这是骂我们的一句诗，姐妹们，你们知道吗？你得先感动自己，你启发大家要爱国，要有民族精神。这是骂我们的一首诗，可以是很轻，但是要很重。这是骂我们的一首诗，这是句骂咱们的诗。不要动，所有都不要动。好，下面是什么？要我说，咱们干脆就干一件顶天立地的事儿。要我说，我们干脆就做一件，说就盯着他，盯着镜头说，给一点力度，顶天立地的事儿。声调得变化，刚才是 G 调，现在得E调，很高。要我说，咱们就非要干一件顶天立地的事儿，也改一改这自古以来的骂名。你要把中国人此时此刻的大爱、悲悯、勇敢的灵魂给这个时候给演出来。你看，就你这句以后，全部都表态了。我去。算我一个，我也去。那我也去。真的一点眼泪都不能要，有一点眼泪生出来你就失败了。都在答应，都在表态。今天我们姐妹们就做一件有情有义的事情，照我看，大家都去，也好有个照应。姐妹们都有跟我一样的悲悯之心、善良之心，这个时候你可以哭，无声的哭，掉泪。OK， 过了，过了。哎呀，那他要大哭了，他此时此刻特别想大哭一场。不错，真好，这条真好，真不错。太久了，没事，很棒。真不错。这条真好。对不起，没事，没关系啊，有什么对不起的？很棒，有什么可对不起的呀？你看，我说啥来着？此时此刻大哭一场。张真宇这个角色戏其实很难演，这么长的一段戏，最后他拿下来了，非常不容易。到最后他哭，我们都回去抱他。好，哭了，来，把衣服穿上，把衣服穿上，抱，拥抱一下。我真的太慢了。没有，我们都在夸你，真的是走心了。啊，特别棒！这么长一段戏，我也未必演得好。整段台词、整场戏就这么下来了，多棒啊！因为我是急脾气，说话比较……你别在乎哈。老师，太棒了，快把衣服穿上。你们都很棒，真的都很棒。谢谢老师，真的都很棒。这么长一段戏哈，演得好，都很棒。谢谢老师。你把衣服穿上，赶紧的。好。和赛飞老师教我的时候，其实我内心就特别的感动。其实有的时候你不是没有情绪，你只是
真的不太懂得怎么用这样的语气来更好的表达自己。然后何赛飞老师通过动用自己的肢体表现力，能够让一句话、一个台词、一个画面变得更加的立体。这您教我那个太牛了，就是转过去喘一口气，说出那个东西。咱们就非要干一件顶天立地的事儿。那一下就我自己也能够感受得到那个力量。是，但是有时候需要有点方法的。不完全调动内心，在调动内心的同时，还是需要点方法帮助自己的节奏上的变化啊。所以就真的特别谢谢老师。没有，不用谢，不用谢。特别感谢刘涛老师一遍一遍为我拆解玉墨的身姿还有风骨，让我更清晰的知道玉墨要的不只是妩媚，更多的是藏在旗袍下的血性与决绝的态度。这种东西才是收获的感觉。包括像何赛飞老师这样的前辈，他的身韵、他的气息、他的每一步、每一个体态，都让人觉得哇哦，这就是老师，这就是艺术家。出来！今天那帮小姑娘可太吓人了。哎，刚刚谁说要去的？我可不去啊！哎，我也不去的呀。不是吧？咱们真要替那些学生们去见小日本啊？这不自己往火坑里跳的吗？我们刚才说那些话是为了让他们别跳楼，哄他们才那么说的啊，是不是啊？就是呀，我们是好不容易逃到这里才保住命的呀。不管怎么说，不能骗人吧？哎，我们不去，你要去啊？你是被小日本鬼子点名的？就是，小蚊子要去你带学生们去好了，我们可不去。小日本什么事情干不出来？我觉得小日本总不至于要了咱们的命，不就是图个快活吗？姐妹们都是做这一行的，咱们什么样的男人没见过？只要能活着回来，我们就能凑合着活下去。但这种事，你让那些小女娃怎么应对？她们就算活着回来了，还活得成吗？我就是觉得不值得。他们连茅厕都不让我们上，我们还护着他们呀，那不是把我们的热量往人家冷屁股上贴吗？你就别说什么值不值得了，那天要不是那个小女娃把鬼子引开，你的命早就没了。行了行了行了，时间不早了，都睡吧，指不定明天就打胜仗了呢，是吧？万一打胜仗了，我们能活下来，你们想干啥？那我找个人嫁。谁娶你啊？就你们还想嫁人呀？要我说呀，接着接客呗。是啊，接客吧。是啊，我们这辈子也就这样了。但那些女孩不一样啊，她们读过书，说不定以后还能改变这世道呢。大家晓不晓得，自古以来都是怎么说咱们的？少女不知亡国恨，隔江犹唱后庭花。这是句骂咱们的诗。要我说，咱们干脆就做一件顶天立地的事儿，也改一改这自古以来的骂名。自从来了这翠喜楼，就一直被使唤，还没为自己做过主。这次，我想自己选一件能挺起腰板的事儿，我去。算我一个。我也去。那我也去。好。都说婊子无情，婊子无情的。今天我们姐妹们就做一件有情有义的事情。照我看，
大家都去，银行有个账银。本节目由保险优选平台蚂蚁保冠名播出，不怕比的好保险就在蚂蚁保。本节目由你的保险优选平台蚂蚁保独家冠名播出，人生每一幕都有蚂蚁保守护。经过第1阶段的跑组考核，艺员们完成了5个影视化片段的演绎，每段表演都凝聚着对角色的理解与对表演的热忱。本阶段考核的最终成绩将在下一阶段市场答疑会上正式公布。一会儿要面临市场的评价了，好紧张啊！不知道自己会拿到怎样的成绩。我也是，心跳都加速了。快点开吧，安全还是最重要的。我平时开车速度也都不快，选车险也得认真选。我最近也在看车险啊，好多公司给我打电话推销，选得我头都晕了。你去支付宝上搜蚂蚁保，多家大牌保司一键对比价格和服务，省时省心，帮你优中选优，肯定能挑到适合你的车险。好，一会儿录完我就去搜索一下。终于到了，快走走。哥儿，一会儿你告诉我，待会儿那个蚂蚁保怎么搜。好。哇，这气氛也太紧张了。不是很奇怪，我感觉我穿这么少，为什么在冒汗？紧张吗？哎，来了。哦。OK， 欢迎大家来到今天我们的市场大议会。经过我们第1段的跑组，相信大家演员对我们的真实的生态啊，有了更深的感受了。为了帮助大家全面的、彻透的理解我们的市场真相，今天我们请来4位非常资深的制片人，欢迎摩铁集团董事、副总裁、娱乐业务负责人魏子熙，知名作家、编剧、出品人、作词人饶雪漫老师，普京文娱闪烁工作室总经理、国际艾美奖评委全香兰女士，北京太阳益阳文化传媒有限公司总裁高金喜。关于市场，你们有任何演技上角色或者基层宣传行业发展的问题，都可以向他提问。制片人也会将带来一针见血的市场评价，帮助所有艺人认真、真实的自己，还有最真实的市场的要求。明白，明白。那么，为了贴合业内生态呢，我们也根据艺员在第1阶段的影视化片段当中的参演情况，将所有的艺员分成了3组，分别是出演了主角的头部演员，出演了配角的腰部演员，以及仅出演了龙套角色的尾部演员。现在呢，我想有一个话题，电影人都会研究的说。AI 现在冲击我们这个市场非常严重。我也很想跟大家做一个有趣的尝试，所以我们这里想分别邀请1位头部演员，1位腰部演员和1位尾部演员，来和 AI 演员比拼下演技。哎，在这个同时，我能不能有一个个人的想法跟大家先分享一下，就是关于 AI 和演员之间的关系。就是我怎么听说有一些公司已经在向比较著名的演员邀请签约，用他们的面容授权，这个有这事儿吗？有啊。这个历史车轮滚滚向前，有些东西是挡不住的哈。但是我总觉得像 AI 这样的科技，是不是用于更需要的地方啊？然后呢，像这种有关民生的、维持日常生活的这种少来去应用，因为你这样一来的话，电脑上制作多了，一定是少拍了。那么你想，一个剧组有多少工种啊？那对这普通劳动者是一个致命的打击。而且这种
简单的说，会引起很多社会问题。其实这几年长居的量已经减产非常多了，但反倒是可能现在 AI 的技术的产生，让长居的成本可能可以进一步的去大幅的下降。那么虽然可能对待每一个戏剧组小了，人员少了，但是可能整个戏量会大起来。这样子我会觉得可能对整体而言，这个就业岗位而言，可能它还是一种平衡。那只是说呢，一部分人能跟 AI 紧密相连，但好大一部分人还是不能使用它。但是它同时它会衍生很多新的职业出来，而且我们往往会忘掉一件事情：真正操控 AI 的是什么？还是我们人类。对，其实就是一样的，就你如何去使用 AI， 用 AI 的这帮人的大脑，它是不可以被替换的，也是不可能被替换的。我觉得不会完全，但是肯定会分享一部分。AI 呢，可能它更多的是一种就是程式化的呈现，可能大家看表演看的更多的还是一个真情实感吧。大家就要接受新东西才行。对，在我们这个行业就好玩，就在这个地方，就是你不断地学，不断地有新鲜东西让你去。对，好，来我们就推荐3个演员吧，好不好？团部选谁？婷婷嘛，就选婷婷呗。然后中部就余音，就是这个时候，比过他。尾部就吴天豪。好，来就这样吧。哇！你只要跟他演的不一样就行了，你千万别模仿他。加油，婷婷！加油！演过他。OK， 好，来。那我现在来公布一下考题啊，考题就是你面对镜头向爱人告别，决定要主动的离开这段关系。我们现在先来看一下 AI 演员是怎么呈现的。我们就到这儿吧。不是你不好，是我不想再继续了。你以后会遇到更适合你的人，我就不陪你走下去了。那尾部先来吧。啊？对啊，尾部先来啊。好。好，来，开始。我想了很久，我们还是分开吧。不是你不够好，是我不想再继续了。是我不想再继续下去了。你以后会遇到更适合你的人，一定会遇到更适合你的人。我就不陪你走下去了。我就不陪你走下去了。你看你低头都没有，你看得见你还行。好，下一位吧。你为什么不陪他走下去了？你为什么会跟他分手？我开始拿到这个，我就构思了一个，就是因为我配不上他，然后他一直……我问你，这个人是怎么样的？长成？长成什么样？就是一个很漂亮的姐姐，因为我漂亮太宽泛了。她外形、她眼睛、她头发是怎么样的？她今天穿什么衣服？所以你眼中没有东西啦。对呀，好难。你也可以不看他，光看着地说完这段话，这也是一个办法。做第一个很惨的。好，来云，没事。我们就到这吧。不是你不够好，是我不想再继续了。你以后会碰到比我更好的人，适合你的人。
我就不陪你走下去了。不陪你走下去了。还是设计太多。要从内心出发的话，可以很平静的把这几个话说了，也可以不看它。对，设计是的。本来又很冷酷，最后又想很温暖的告别。要不要让 AI 再放一遍看？我还让这个 AI 教学。下一位。身体太多。你用眼睛把你想说的话都说出来。可以的。我对着老师可以。哦，你看着他还是想？对着这位哥。对呀。哦，他选择放弃你，比较容易放弃。不好意思。不是，在我正对面。好，来，不用紧张啊，就是做自己最松弛的自己。这位哥，我们就走到这儿吧。不是你不好，是我不想再继续下去了。你以后肯定会遇到比我更适合你的人。只是，以后的路，我没办法再陪你走下去了。保重。那你在开口第一句就已经能，我现在就所以你看到你想讲第一句，那第一句就已经可以有感觉了。我们就这样算吧。那第一句很有感觉，我真的没骗你，很好。你们这次回家好好对着镜子，用不同的方法演一遍，你会发觉没有动作，那个是演得最好的。其实对白已经有戏了，你不要去演了。确实，一个戏可以有很多种呈现的方式。作为一个演员，还是要多的思考，所以我觉得还是有很长的路要走，就是也要向老师们多学习。OK， 好，还有一段两个人的题目是：你们是剧场精英，互相对大家有好感的，那谁都没有主动向前一步。今天突然间在电梯里面相遇了。OK， 来看看。你昨天晚上怎么聊到一半不回我消息了？不好意思，临时加班处理工作，后来太晚，怕打扰你休息。太帅了吧！我还以为你不想理我。真的？怎么会？我一直都很在意你的消息。那你最近下班怎么总故意跟我错开走？怕同事看见说闲话，我有点不好意思。这男的太 AI 了。其实我也是，一直刻意离你远一点。那以后不用再躲着了。哎呦我天哪！请我们两位老师来演。我们俩什么？哎，来吧，两位大腕儿。两位大腕儿来啥呀？这是跟上一次涛姐跟吴天豪那一趴是电视连续剧啊，你们。对，职场精英是吧？我宣布 AI 赢了，就靠你们了。这是来，掌声！哎，吴天老师，刘涛老师，太刺激了！这个我要我觉得要不是你现在电梯，我进来好不好？好，预备，电梯灯。哎，
昨天晚上给你发信息，说到一半你不回我。我怕太晚了，打扰你嘛，所以就，哼，我还以为你不想理我。怎么会呀？最近下班，干嘛老错峰，跟我错开早？我怕人家会误会。我也是。那怎么样才不让他们误会啊？大大方方。没看够，我没看够，我也热了。你看外面的学生已经在叫了，是这意思吗？太厉害了 ，AI 赢不了。我觉得这就是 AI 时代优秀演员的价值。对呀，就是鲜活呀，太鲜活了。因为 AI 通常都是用大数据，它没有灵气在里面的。但是刘涛跟郑宇两个人是加了很多生活的东西在里面，这个就是超越。来，掌声鼓励！厉害了，太厉害了！谢谢两位导师啊！就是永远是这句话，你看他们俩一站，人家马上就相信这个关系啊！你不一个演员你不相信，对不起，神仙来教也没有用的，对吧？你这马上人家就相信是这样的一个关系嘛。我都信了，哎呀，我都吃醋了，哎呀，双吃醋。真想直接再演下去，真是会是什么样？再来个续集。好，那么接下来3组议员将依次进行市场答疑，每一组结束之后，4位市场的制片人将分别从中选择1位最想合作的演员，表达后续的合作意向。哇哦，他们一说话我就感觉有压迫感就来了，好可怕！这比一开始那个面试还吓人。让我们请出第一组的头部演员，有请8位艺人一起出场来。头部哦，头部学姐头部。无限超越班第4季正片，每周6、周日20点20分 VIP 更新上下集 ，SVIP 每周6提前24小时即可观看下集内容。每周620点20分上线会员衍生无线电台，解锁议员幕后更多趣事。每周日12点上线无限精华版，一键观看超越班高光时刻，还有更多精彩衍生持续解锁。周中微博花絮、议员 Vlog 等不间断更新，锁定优酷。让我们一起来欢迎无限超越班3届的学长酷喵 TV 畅享大屏好内容。有请。PK 一下，哇，好烦啊，金陵城。地板动作，好下头。哎呀，我的美美啊！我们试试这个。用你的方式让他的心跳飙升。我喜欢你。哥哥，我爱你。天哪微博搜索无限超越班话题页参与讨论，解锁更多节目名场面与幕后故事，赢独家惊喜福利。个人战。你都是炸弹吗？我是炸弹。他是拆弹专家，是。反正我觉得我的求救眼神就是救救我。然后你还有这样，也是我怂恿的。对。我后来才知道，你去啊！快，你俩演一个。嘿，前天哇，想看哇！天哪，炸裂！我觉得炸裂，绝对的炸裂。